上帝疼痛，经过耶稣基督的救赎，咱会当得到罪完全的赦免，咱会当伫耶稣内面得到神内面完全的平安。所以，咱要伫主的面前来献上感恩，献上俄乐，咱嘛要将荣光归予伊。特别到伫圣诞节的时阵，是每一个教会拢在庆祝耶稣基督诞生，是因为咱要纪念，咱嘛要庆祝耶稣基督成做咱的救主。所以，咱看伫周报的第4面，伫咱教会伫今年当中有真济即个圣诞节的活动，对11月30，就是要来即个礼拜六开始，就伫咱的社区有即个社区遮的独居老人，遮的报佳音，咱特别要伫当中，咱来求上帝来引带，嘛为着每一项伫当中，无论是伫教会举办，也是伫社区举办，也是伫城安信教会伫遐来举办，咱仰望上帝伫当中来带领、来引带。特别咱阁有2项的福音的行动，就是伫即个12月19，要到伫即个门诺悠然园区、悠活园区即个所在，慢慢要将福音带到伫遐，伫遐徛起遮的百姓。咱求上帝嘛亲自带领咱，阁有伫12月24是圣诞报佳音，要甲其他的教会合作，做伙伫和乐广场伫遮来献上遮的俄乐的诗歌。咱仰望求上帝亲自来带领，互咱每一个同工，特别若是咱家己有参与伫其中的，咱特别为着咱家己来祈祷，求上帝来带领，互遮所有一切遮的圣诞节活动是会当荣光上帝的名，是会当传扬上帝福音，是会当见证耶稣基督的救恩，是会当互更较侪人伫当中认捌耶稣，得到救恩。咱只是特别，咱会当拍开咱的周报，咱会当剔开咱的目睭，咱就来看到这周报第4面这个表格，咱就特别为着这所有的圣诞节活动，咱就同心来祈祷，请疼阮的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恩典疼痛，因为你的恩典永无止线。当阮来到伫上帝你的面前，阮的心内面就充满济喜乐甲平安，因为阮知影，阮对你所得到的是上帝你袂当是这个世界袂当互阮的，是独独对上帝你所来的这个奇妙的平安，这个活活的救恩充满伫阮的心内面。主，所以阮来到伫你的面前讲，上帝啊，愿你的名伫阮当中得到荣光，愿你亲自伫阮当中做王。当阮来到你面前的时阵，阮的心内面就仰望更较侪经历上帝你奇妙的恩典掌权。感谢主，愿你亲自带领阮，愿你亲自引带阮。全特别要为着圣诞节逐项的事工，阮来仰望你。全为着是小西门里社区当中，侪服侍，伫教会当中，真侪遮的志工，这拢同心投入伫这个服侍当中。我仰望上帝，你着借着这个圣诞节一切活动，会当来引带来带领，全互这个社区当中，这个百姓，要透过这个报佳音，透过这个圣诞联欢会，透过这个洗手爱无限这个活动，拢会当更较侪，互这个社区的居民会当经历上帝你独特你奇妙的引带，你奇妙的疼痛，全充满伫因的心上。主，阮感谢你，阮学了你，愿你亲自带领阮，愿你亲自引带阮，为着城安信教会来祈祷。主啊，因为上帝你伫当中，你真做南区当中为阮开拓、为阮开路的这头前的路。主啊，互阮伫当中，阮就看见上帝，你要加添更较侪得救的人数，要加添伫阮当中。愿你祝福，互这个开拓教会当中，会当真正满有上帝你所赏赐的平安甲恩典，满有上帝你的恩典疼痛充满伫阮的内面，互阮教业的快乐。你要加添互阮教业的恩典，愿阮的心就伫上帝你的面前，要来降服，要来求你亲自引带，显明你的疼痛，显明你的旨意。感谢主，愿荣光归予你。疼痛世间人的主上帝，愿感谢你，
因为你的疼痛，你差派你的独生囝耶稣基督为阮的罪来死，因为伊带落来美好的救恩，互阮会当伫当中经历上帝你完全的救赎，阮的心内面得到平安，阮的心内面得到喜乐，阮就会当对你唱出欢乐的诗歌，会当对你来献上阮全心全灵的敬拜。愿你亲自显明你的疼痛，伫你所疼痛的兄弟姊妹当中，互安乐圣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愿带着欢喜的心、敬拜的心，来到你的面前，要来高举上帝你的圣名。愿你亲自祝福伫今仔日主日崇拜当中，愿全心全灵来降服伫你的面前，来仰望你，来敬拜你。愿你赐了你的平安、你的话语、你的启示、你的智慧，充满伫阮当中，互阮同心进入到伫上帝你引带阮救赎的道路、得胜的道路当中。愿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下面时间，咱请建基兄来报告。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大家早。我来做消息报告。第一，感谢主的恩典，顶礼拜结束的改选结局，宪文、世宏、石英、保真，拢当选新任的执事，愿上帝祝福带领教会同工做伙来侍奉。同心前行，大家拍拍啦，欢喜嘿。来第二点，廖牧师去中国培训侍奉，将伫礼拜二啦吼，写毋对啦吼，拜二就要转来吼。是嘿，感谢兄姐为这个牧者的关心甲带导。第三，12月22礼拜日，圣诞主日，咱要举行这个洗礼式。有意愿受洗者，请向牧职同工来报名。伊报名的呢，已经有赖元宏、陈正贤、林金伦、叶允新，4位。过来第4点，今年的圣诞活动有一个表吼，咱放伫个第4页吼。我敢是第4页、第5页？第4页对啦吼，哎呦，我昨昏去高雄吼，我看迄有够水啦，迄圣诞节的灯拢点起来，规个气氛真好。咱基督徒拄啊一冬一届尔。无像人个庙会安尼，差不多逐日拢迄来，好嘛，真正哦，挡袂牢。敬请兄弟一同来守望大道，有备心同心侍奉，并且踊跃邀请亲友来参加。第5点，圣安教会拓展12月份要举办这个圣诞的活动。欢迎兄弟将你厝内用袂着新的的物资来奉献，做抽奖的活动使用。第6点，12月29礼拜日中昼12点到下晡的4点，咱要举行全教会的联谊运动会，毋是要叫你走啦吼，讲大家带聚会一下安尼吼，欢迎兄弟姊妹做伙甲厝内人来踊跃参加。报名费一个人甲50块尔，50块买一个便当嘛无够吼，搁互你食便当哦吼。请自行上网填表来报名，这老话敢会晓送完。
有啦，甲迄初中报名就会使啦吼。嘿，当日呢主日崇拜改做上午的9点半来做一个联合的礼拜。9点半哦，满8点半就从来，无要紧啦，坐较久嘛无要紧吼。好，安尼以上敢有补充报告？若无安尼，咱要请敬拜团。各位兄弟平安。向咱倒边正边的兄弟，甲伊讲，真欢喜甲你做伙敬拜上帝。感谢主，互咱欢喜来到主的殿院内面来学乐伊。因为咱的上帝，伊的疼，伊的恩典，伊的怜悯，每一天拢甲咱同在，互咱经过日子到如今，一切拢平安。感谢上帝，哈利路亚！好，咱为咱的座位起立，咱来学乐咱的上帝，用咱的心，用咱的灵，用咱的信息来敬拜伊。我心乐乐上帝。无论是天顶的、地面上的、海的，咱所生活当中所经历的，上帝所创造一切美好，咱实在是来到主的面前，献上咱的感谢甲乐乐。这是咱开咱的嘴、开咱的心、开咱的灵，来感谢这位创造天地万物的主宰，听咱的上帝，伊对咱是何等的美好，对咱是何等的疼痛。咱开声来祈祷。主，阮的心要来学了你，阮要来敬拜你。主啊，唯有你是上帝，唯有你是真神，你是活神。主，你疼痛世间人，你创造天，你将地赏赐予阮。主啊，互阮享受伫这你创造美好的环境内面。主啊，虽然有时阮会拄着艰难艰苦，上帝你的疼永远无止线，你的疼直到永远。主，我要来感谢你，我要来学了你。主啊，你是阮的主，你是阮的王。主啊，你配得阮一切敬拜。主啊，我要来学了你的面前，唯有你是真的神，唯有你是活神。主，我要来学了你，为着你所创造一切来学了你，来将一切荣耀、颂赞归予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我心乐乐上帝，传亮耀。
切荣耀、恶乐、颂赞、权柄，拢要归乎咱的上帝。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请坐。主，我要感谢你，因为有你，世界就坚定，就无摇动；因为有你，阮就有盼望；因为你是阮一生的石盘，阮的溃烂。阮来到你的面前，阮的心较无你，阮要单单来敬拜你，来敲吹你，伫你的面前向你倾心吐意。你是我主，我的恩宝，是我的一生石盘到溃烂。我要向你切切恳求，来做我一生的拯救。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甲崇拜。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你是我主，我的恩宝，是我的一生石盘到溃烂。我要向你切切恳求，来做我一生的拯救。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甲崇拜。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甲崇拜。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甲崇拜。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这是咱为咱家己来祈祷，无论咱现在情况如何，咱一定爱相信耶稣基督是咱一生的石盘，是咱的溃烂，是咱随时的帮赞，是咱的避难所。咱唯有来到上帝的面前，专心来求告伊，来倚靠伊，咱就得到上帝的帮赞。这是为着咱家己来祈祷，为着咱现在，为着咱精灵的路展，咱拢仰望伫上帝的手中，向上帝祈求，因为咱只有仰望伊，伊才是咱的盼望，伊才是咱的倚靠。这是咱开声来祈祷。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看顾阮，倚靠来引带带领阮，无论我现在状况如何，主啊，无论我的身体，还是我的心灵有啥物款的忧伤。也是我的工作，有啥物的问题，上帝我都仰望伫你的手中，因为我知影这一切拢伫上帝你的手内面。主啊，当阮来敲吹你，阮来呼求你，应允的时，上帝你要应允阮的祈祷。主啊，互阮真知影耶稣基督，你是阮一生的倚靠。感谢你引带带领阮前面的路展。主啊，让你的恩典、地路自由，互阮所行过路径，拢用上帝你的疼痛、你的圣手来扶持阮。阮要来专心来倚靠你，阮的心要来
卡木你，因为阮欢喜来到你的面前来追求你，感谢阿罗你，哈利路亚！你正做阮的心心，正做阮的瓦靠，正做阮的关台，正做阮的盾牌。主，阮会当赢过一切艰难，阮会当赢过一切软弱，阮将所有的荣耀、恩乐拢归乎你，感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你是我主，我的恩帮，是我的成就伴甲归人。我要向你切切温柔，来做我一生的标准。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我盾牌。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相信用你归了敬拜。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我盾牌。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相信用你归了敬拜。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款待我盾牌。我的心渴慕，要互你欢喜，我相信用你归了敬拜。我相信用你归了敬拜。是主，阮来到你的面前，阮诚心向你敬拜，感谢你何等的听通阮，互阮伫上帝你所赏赐互阮的日子内面，每一天拢是新的。主啊，拢是你所赏赐，互阮伫你的内面有盼望，因为耶稣的名是有盼望的，耶稣的名虽无比，耶稣的名是天国的欢喜。这是咱为咱的座位起立，咱用这首的诗歌来颂赞咱的主。这人会当伫咱的身上来看见耶稣，会当来得到这个福音。咱要看见世界，要知影耶稣基督的道路；万国要知影耶稣基督的救恩。人若有阮悲伤难过，就来亲近主耶稣，心中平安欢喜，喜乐快乐相相惜。主名里虽无比，世上所有梦喜。这耶稣的名里，是天国的欢喜。主名了是我恩望，心灵天国无有人。虽拄受着攻击陷害，主的保护无看待。主名里虽无比，世上所有梦喜。这耶稣的名里，就是天国的欢喜。主名里虽无比，世上所仰望的是伊。这耶稣的名是天国的欢喜。我
上帝，主耶稣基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救主耶稣，你的名字极水无比，因为你天顶地下无有别个名，阮会当靠着来得救。只有你，你是一个耶稣基督，是一个救主的名字。当阮来到伫你的面前，呼求这个名字，阮的活命就得到全然的平安，得到全然的拯救，因为阮仰望你。因为阮倚靠你，因为你是阮的主，阮独独要来敬拜你，要来荣光上帝你的名。主啊，愿你的听堂，愿你的拯救显明伫所有每一个奉主你的名字来到伫你的面前敬拜你的兄弟姊妹，互阮的心伫你的内面得到全然的平安，全然的欢喜，互阮的活命。对你得到完全的救赎，阮无搁再活伫罪的当中，阮会当靠着你的名字，活出一个新的身份、新的活命，是一个新造的人。主，愿你成就，愿你显明，愿你指引阮的道路。愿感谢你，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当中。愿感谢基督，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咱同心来上读新的诫命，请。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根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阿门。现在请坐。下面的启文第47篇，第47篇。我来启，现在来用，好个所在，咱大家做伙来读。唔通为性命忧虑，食啥物，啉啥物。性命无赢过伊食吗？恁看，迄天顶的飞鸟，也无种，也无收，也无积聚伫仓内。恁看，迄天顶的飞鸟。好，恁唔通，恁无比飞鸟佫较贵重吗？你想野地拔下花，怎样生长起来？伊也无劳苦，也无芳息。恁爱成就伊的国甲伊的义。所以唔通为明仔载忧虑，因为明仔载自明仔载忧虑，一天的难处，一天打就到了。阿门。好，感谢主，下面时间请少伟传道。各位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上帝恩典，互咱各会当来到伫主的殿中，伫礼拜日早起时，咱会当同心自执，同心来敬拜。请咱同齐来掀开今仔日咱正道咱所要分享的经文，记载伫掀开周报第4面，也是咱有早咱的圣经，咱会当来掀开咱的圣经。今仔日咱所要分享的经文记载伫马太福音第8章18节到22节。马太福音第8章18节到22节。现着，请咱着同齐同心做伙来上读这段经文，请。
耶稣看见真侪人围视伊，就吩咐倒到迄边去。有一个文士来对伊讲：“老师，你无论往倒位去，我要跟对你。”耶稣讲：“狐狸有空，天顶的飞鸟有收，人子却无有枕头的所在。”阁有一位门徒对耶稣讲：“主啊，容我转去埋葬我的父亲。”耶稣讲：“虽在死人埋葬因的死人，你跟对我吧。”阿门。今仔日咱所分享的这段经文虽然真短，但是伫当中，伫历史当中有真侪讨论，因为这段经文当中所记载的耶稣所讲的话，在基督徒的角度来看，会感觉讲耶稣哪会讲这种话呢？耶稣为什么讲这个话，会感觉，互人感觉遮尔无人情味啦？会感觉讲耶稣为什么会对想要跟对伊的人讲这个话呢？所以今仔日咱特别要来思考这件代志。伫顶礼拜的祈祷会当中，圣文执事伫当中有咧分享祈祷会信息的时阵，伊就讲到一句话，伊嘛讲到伫圣经当中，有真侪记载的时阵，会互人咧读的时阵，感觉讲哦，遮个圣经的遮个经文吼，哪会遮尔有争议啊？遮尔有争议，会感觉讲，互人会讨论讲，这为虾米会安尼讲？但是呢，伊的圣文执事就讲讲一句话，伊讲争议之处必有奥秘，就是咱若是会当互人真侪讨论的所在，其实这就是伫当中有奥秘，有上帝要伫当中对咱所讲的话。所以今仔日咱嘛要来思考，耶稣基督的回应一定有伊的目的，咱会当伫当中了解耶稣基督要对伊的门徒讲啥物话呢？咱搁一摆，咱同心来祈祷。听从阮的主，阮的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将你的话语赏赐予阮。当阮读圣经的时阵，阮就对你得到活命的亮光，阮就知影要往倒位来行。主啊，虽然有时阵阮读圣经读无明白，毋知影上帝你透过这句话要对阮讲啥物话，但是主，愿你亲自引带带领，赏赐予阮有智慧，予阮会当得到启示，予阮会当知影要怎样明白上帝你话语当中的奥秘，会当怎样会当用阮的一生来跟对你，愿你成就你的恩典，你的疼痛伫阮当中。愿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首先，我要先甲大家分享一个统计的数据。这个统计这个数据呢，讲到这是伫基督教论坛报当中，捌有分享讲，伫国外有一个有一个研究的这个机构吼，伊伫当中伊咧调查所有世界所有的国家伫当中所有的国家的宗教信仰的人口。伫当中来做一个调查，伫当中呢，伊嘛调查到台湾，伫台湾的宗教信仰的调查的即个数据是安尼，我即个字吼，毋知大家看会清楚袂？即个倒边即两项吼，红色的即个是讲到安那，认为宗教信仰伫生活当中真重要的人，敢若伫台湾的人口敢若占11%，就是在个人当中，敢若有一个人感觉讲宗教信仰伫咱的生活当中真重要。过来即个橘色的呢是安那，有每一天祈祷的习惯有16%，这两项拢感觉人口真少，但是安那，但是到伫即个绿色即个吼，讲到有宗教感觉家己。认为家己有宗教信仰的人有71%，咱会当来思考一件代志。认为家己有宗教信仰的人有71%，但是安那，但是认为宗教信仰伫生活当中最重要的人，敢若有11%。
安尼这其中的60%是安那，就是感觉虽然我有宗教信仰，但是我感觉宗教信仰无重要，这就是安尼的意思。啊，过来，即个蓝色即个吼讲到有即个咧祭拜祖先的即个习惯，即个有77%。祭拜祖先的习惯有77%，啊，过来呢就是，过来呢，即个紫色的嘿，紫色的讲到相信有上帝，相信有上帝，也是有即个看袂见的、看不见的事物啦，有看袂见的这个大物件有安那有90%。大家知影啥物是看袂见的物件吼？看不见的事物，就是伫即个，等下，互我瞧一个。好，谢谢。好，伫遮讲到吼，就是有遮讲到看袂见的，遮相信有上帝，也是有神明，也是有即个看袂见的物件呢，拢总有90%。所以，伫台湾的信仰当中，其实大部分的人是安那，是相信有一个超越即个世界的存在，也是讲有一个咱感觉伫即个世界咱看袂到的物件，但是咧影响人的世界。但是安那，但是因虽然相信，但是因感觉无重要，这就是安尼。啊，过来最后一个就是安那，伫细汉的时阵有一个宗教信仰，但是到伫伊大汉的时阵，伊改变伊的宗教信仰有42%。伫即个数字当中，咱会当来思考一件代志。虽然这毋是干那对基督教的统计，但是咱会当对即个统计当中，咱会当来思考讲，台湾的信仰出了啥物问题？台湾的人对信仰有啥物款的心态？对宗教信仰？也是讲对敬拜这位神，也是这位神明，有啥物款的态度呢？其实，若是对当中，咱会当来思考，咱就了解，大部分的台湾人感觉讲宗教信仰甲生活是分开的，这是咱对统计会当看到。但是，佫有90%的人会相信讲有迄位神，也是迄位看袂到的物件。这就是安那，有一种即个宁可信其有，也是讲即个有拜有保庇的心态。这就是伫台湾的信仰，遮个人所产生的即个对宗教信仰的态度。换一句话来讲，就是安那，台湾人宗教信仰的心态就是安那。我只要神明会保庇我就好啊，但是请神明莫来管我的生活。我只要神明会当保庇我就好啊，但是请这位神明莫来管我怎样来生活。这就是台湾人宗教信仰的心态。伫当中，伫即个统计当中，虽然这毋是对着即个基督教的统计，但是咱会当来思考，敢有可能伫基督教当中，其实可能嘛有人的心态是安尼，感觉讲。我有一个信仰是会当安那保庇我平安，安尼就好啊。我有信耶稣，我感觉有平安，安尼就好啊。但是我莫互耶稣来管我的生活。我感觉讲，我的生活我家己决定就好啊。耶稣基督咧呼召伊的门徒的时阵，特别耶稣基督咧呼召伊的门徒，伊是拢邀请因来。军队伊，来军队伊，军队耶稣代表因爱完全改变过去因的生活模式，因爱放落因家己原本咧做的代志，因就是来军队耶稣，要来做耶稣吩咐因所做的代志。所以，咱若军队耶稣，绝对是安那爱互耶稣来管理咱的生活。咱若军队耶稣。咱绝对是爱互耶稣来管理咱的生活，所以耶稣伫今仔日咱所看到的经文当中，耶稣对这两个人的回应，
其实就表达了军队耶稣上重要的代志。今仔日咱所讲的题目，上重要的代志。军队耶稣上重要的代志是啥物呢？其实就是两个字，就是咱头拄仔所讲的态度。军队耶稣上重要的代志，就是两个字，态度。军队耶稣爱有啥物款的态度呢？咱刷落来，咱就要来对经文当中，咱做伙来看，做伙来思考。第18节当中，甲咱讲到，耶稣看到真侪人威胁伊，所以伊就吩咐倒到迄边去。这段经文呢，其实伊是第18节的经文。18节进前是讲啥物呢？今仔日咱所讲的经文记载伫第8章，伫第8章的进前，就是咱进前伫前个月，咱顶个月呢，我讲道的时阵嘛有分享，就是耶稣伫第5章到第7章的时阵，讲到咱所讲的登山宝训。这个登山宝训，就是耶稣有一长篇的讲道，讲了拢总有3章的讲道。讲了呢，第8章开始就记载了耶稣开始咧行伊的新掠。这个新掠呢，拢耶稣到第18节进前，耶稣拢总行了有3个新掠。这3个新掠拢是医治人的新掠，所以互人感觉讲哦，这个耶稣真厉害。伊毋是干那讲道厉害尔，伊嘛会当行新掠。所以，就有真侪人，就看到这个耶稣，感觉真厉害，就来对着伊，就来威胁伊。所以，伫即摆话来讲，叫做圈粉呐，就是耶稣吼，就伫当中就得到真侪遮的粉丝，所以就有真侪人来对着伊。但是安那，虽然有真侪人对着伊，但是可能伫当中真大部分的人拢是安那，拢是咧看热闹的啦，拢是感觉讲哦，这个耶稣吼真难得来到伫遮呢，伫当中吼，阁有遮尔侪人吼咧看伊，无我嘛来看啦，我嘛来斗闹热啦，伊就是安尼。所以伫这当中，遮个人虽然感觉因是对着耶稣，但是其实因的心毋是甲耶稣做伙，因毋是对着耶稣，因敢若是安那，敢若是有一个热潮对流行来到讲哦，来到遮感觉哦，遮代志感觉真厉害，但是安那重要的是安那，是伊敢有留落来？伊对耶稣了后，因敢有留落来继续跟对耶稣呢？因对耶稣了后，因敢有真正留落来继续的耶稣要往倒位去，伊就往倒位去呢？我用一个比喻来讲，伫顶礼拜的时阵吼，顶礼拜拄好，我有这个机会，就去到台北去看棒球比赛。就是最近吼，伫台湾真闹热的这个棒球比赛嘛，伫迄个，因为咱即马有这个大巨蛋哦，这个大巨蛋咧看棒球真舒适嘿，拢外口咧落雨，但是内底阁会当比赛，阁会当吹冷气，咧看棒球真舒适。所以呢，我有机会就去到大巨蛋咧看比赛啊。因为这是台湾队的比赛，所以全国咧拢做伙闹热，所以伫当中原本吼可能有一寡无咧看棒球的人吼，拢做伙来看啦，所以然后咧座位吼拢坐满满。伫其中有一个比赛当中呢，咱坐伫咱边啊，就有一个观众吼，伊就做伙咧喊即个加油的口号嘛。喊加油的口号喊了吼，伊就来问咱讲讲吼，哦，恁有咧看棒球吼，可能较知影啦。迄个喊加油的，拢咧喊便当是咧创啥啦？吼，便当要食啥物啊？我大概无咧看啊，便当食花棒落空啊，嘿，便当就花棒落空嘿，麻糍要食啥物？吼。食三振出局，嘿，对。好，大家无咧看，真可惜。所以呢，这就是讲这原本无咧看棒球的人，就因为因为吼，这台湾队的比赛遮尔闹热，所以因就同齐来斗闹热。因为对流行，所以参与伫其中。但是伊还阁无明白到底因是咧看啥物货，所以。看闹热其实无关，
其实无关系，但是军队耶稣毋是干那看老练尔。军队耶稣若是干那看老练，安尼当即个流行过去啊，当耶稣离开即个所在，咱敢有搁继续要对耶稣离开即个所在，继续来军队耶稣呢？这是耶稣咧对遮个人的挑战。所以耶稣讲，伊吩咐倒到迄边去。倒到迄边去，就是原本伫湖的即面，但是耶稣要坐船到伫迄面，讲若是遮个人佮对着伊，安尼就代表遮个人是安那，是有认真咧思考，讲我要军对耶稣。所以军对耶稣是爱专心投入伫其中的。后来就有一个人，有一个文士，就来对找耶稣，伊就来对耶稣讲：老师啊，你无论要往倒位去。我要来军队你，你无论要往倒位去，我要来军队你。哦，看起来感觉即个文士吼，感觉真认真，想要来军队耶稣呢，感觉真好呢。文士是啥物款人呢？文士伫当时阵，就是一个宗教人士的代表，就是伊就是伫圣殿当中，伫礼拜堂当中咧服侍的遮个人，咧讲解圣经的遮个人。伊是一个宗教人士的代表，但是呢，通常伫圣经的记载当中，遮个文士甲法利赛人，因拢是徛做伙，拢是安那，拢是甲耶稣是对立的，甲耶稣是无共平的。啊，为什么伫遮有即个文士想要来军队耶稣呢？伊有啥物款的目的呢？为什么文士想要来军队耶稣？其实这有即个。有一种可能是安那，是因为伫进前，就是当第7章最后的时阵，第7章最后的时阵，当耶稣讲了即个登山宝训3章的经文讲了以后呢，伫登山宝训的最后有讲到一句话，讲耶稣讲了遮个话，众人就希奇伊的教示，因为伊教示因亲像有权柄的人，无亲像因的文士。哦，伫众人伫当中咧讨论耶稣的讲道的时阵，伊就甲耶稣甲文士做伙来比较，就感觉讲安那，耶稣所讲的话真有权柄，无亲像因过去咧听遮个文士咧讲道吼，感觉遮个文士甲耶稣比起来，就安那，就无即种权柄。所以伫这当中，文士甲耶稣做。互人甲耶稣做伙来做比较的时阵，遮个文士其实就会来思考安那，会来思考讲哦，这一定会伫这文士因的即个圈内吼，会产生一寡的影响，会感觉讲哦，即个耶稣因是来安那，因是来抢阮的工课呢，因是来抢阮的饭碗呢，感觉讲哦，若是人吼拢来继续来对着耶稣吼，安尼。阮以后吼要靠啥物来活啦？所以因会思考即件代志。所以伫当中就有即个文士，因可能毋知伊是想要来探听耶稣咧创啥，还是因真正想要军队耶稣，因想要跳槽，就是感觉安那，感觉哦，对，即马吼耶稣吼真受欢迎啦。所以安那，我若是来对着耶稣吼，我以后吼就开我啦，因为安那，我若对着耶稣吼，以后吼，我耶稣要做啥物，我就对伊做啥物，安尼一定就好诶。所以即个文士来找耶稣，伊就是安那想要加入伫耶稣诶门徒当中，就亲像伊想要换一个工课共款，换一间公司共款，感觉讲哦，即间公司较有前途，我想要来即间公司，所以。咱会当想看觅，若是咱想要去找一间新的公司，要来去即个面试吼，咱一定会安那咧面试的时阵，咱一定会真努力的咧推荐咱家己，会感觉讲吼哦，我有啥物款的专长，我有啥物款诶足厉害的所在，恁公司吼若是来用我吼，恁公司以后吼一定是安那，一定是飞黄腾达啦，一定是安那，所以。即个文士吼，一定嘛是做想要安那，甲耶稣讲哦，我以前吼，我伫即个礼拜堂当中吼，有偌厉害，我讲道吼有偌济人咧听安那，我若是
加入耶稣恁遮吼，一定是安那有搁较侪人来对着恁啦。所以有我的加入，你一定足好的啦。这可能就是即个文士咧找即个耶稣因心内面的想法。但是安那，但是耶稣回答一句话，伊讲耶稣伫当中就讲安那，狐狸有空，即个天顶的飞鸟有收，但是安那，人子却无有枕头的所在。哦，即句话是啥物意思？这是咱看耶稣的回答，伫经文当中，第一个咱感觉有即个争议的所在。咱头拄仔讲安那，圣文即书讲的，争议之处必有奥秘。就是咱若伫经文当中吼，有真济会当讨论的，那一定安那，耶稣有一个伊的目的。耶稣是想要阻挡人来跟对伊吗？为什么耶稣要阻挡人来跟对伊呢？若是对教会角度来看，其实若是对即马教会角度来看，耶稣即种话吼，教会绝对袂当讲的呢。若是有人想要来教会吼，咱一定会讲啊，欢迎欢迎，你来遮坐，你来遮坐，无论啥物时阵你拢会当来。但是安那，但是耶稣毋是安尼，耶稣毋是讲欢迎，耶稣是讲安那，你若来跟对我吼，我会足辛苦哦，因为安那，因为我世界细细，我伫做遮耶稣咧传道吼，是安那，是行到逐个所在，伫以色列逐城、逐乡、伫当中，无有一个所在耶稣无去过呢。你若来跟对耶稣吼，你会足辛苦，因为安那，因为耶稣无有一个会当徛起的所在。若是对即摆的教会来讲，咱可能会感觉讲，伫即个文士原本是伫伊的宗教界当中是真有影响力的人，但是安那，伊原本若是来加入咱的教会，一定会成做一个真好的广告、真好的见证。但是耶稣的回答却是安那去泼冷水啦。耶稣讲这个话，互即摆的教会感觉真意外，但是耶稣就是定定咧做这个，互人感觉真意外的代志，毋是吗？大部分圣经的研究圣经的学者，伫当中咧解说这段经文的时阵，拢认为讲耶稣安尼回答，一定是代表安那，代表这个文士，伊想要跟对耶稣的目的，一定是为着伊家己，毋是干那为着讲耶稣是救主，我要来跟对伊，因为因迄个时阵还未认出耶稣是救主。就连耶稣的门徒拢还未认出耶稣是救主，所以这个文士伊一定是安那感觉跟对耶稣有好处，所以我要来跟对伊。但是因无真正思考跟对耶稣的代价是啥物，因无真正思考跟对耶稣的代价是啥物。所以这款人其实就亲像咱头拄仔所讲的，遐有败有保庇的人。亲像咱头拄仔所讲，遐有败有保庇人，就感觉讲安那，我干那想要即个信仰的好处，但是我无想要真正跟对，真正互即个信仰来影响我的生活。这是即种有败有保庇的人，因的心态，因的态度。耶稣就是咧挑战遐个有败有保庇的心态的人。会感觉讲安那，恁真正有想清楚跟对耶稣所要付出的代价吗？恁真正有想好清楚跟对耶稣所要付出的代价吗？耶稣所讲的话，其实就是咧讲，跟对我的生活是真正足辛苦的，毋是袂当得到这个名声地位。跟对耶稣的生活是足辛苦，袂得到这个名声地位，嘛袂得到任何的财富，甚至是安那，连一个徛起的所在都拢无。安尼，你阁要来跟对我吗？安尼，你阁愿意跟对我吗？兄弟姊妹，咱想清楚吗？咱有想清楚吗？咱有想清楚，一个跟对耶稣的人，是要过一个什么款的生活吗？跟对耶稣
上重要的代志，就是委身放杀咱家己，做正人的仆人，效法耶稣的模范，效法耶稣的模范，委身伫即个信仰当中放杀咱家己，做正人的仆人，做正人的仆人。耶稣就亲像伊所讲的，人子无有尽头的所在。为什么？因为耶稣咧传福音的时阵，伊行遍逐城逐乡，伊咧医病赶鬼传福音。伊所咧做的，就是咧做即个仆人的服侍，显出伊的权柄甲伊属灵的能力。伊甲遮遐的文士迄种，干那踮伫礼拜堂当中的服侍是无共款的。伊是行出去礼拜堂以外的所在，去其他的所在啊呐。耶稣所做的，毋是干那咧做礼拜堂当中的宗教事务尔。耶稣是行出去到礼拜堂的外口，伫当中咧服侍，显出伊的权柄甲伊属灵的影响力。所以基督徒嘛袂当干那追求讲，我干那伫教会当中服侍，安尼就好啊。但是无伫社会当中显出咱属灵的影响力。除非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是蒙调成做一个传道人，所以咱会当来伫教会当中咧做遮的教会工作，就亲像遮的宗教事务。那无咱的日常生活，就是咧伫即个社会环境当中，咱的日常的生活，就是咧来做遮的服侍。咱的日常的生活，就是要来跟对耶稣。咱的日常的生活，就是要来做耶稣伫礼拜堂以外所做的代志，就是安那，就是医病赶鬼传福音。耶稣对即个文士的挑战，其实就是咧挑战咱即马的基督徒，跟对耶稣，毋是对着一个流行，毋是咧斗闹热，跟对耶稣，嘛毋是为着要互家己会当得到什么款的名利地位。跟对耶稣是爱全然委身伫即个天国的使命当中。这是第一个耶稣，有第一个即个有人来找耶稣讲，我要跟对伊。耶稣对伊的回应。后来，阁有第二个人，第二个人是已经咧跟对耶稣的门徒，伊来找耶稣讲安那，这是已经咧跟对耶稣的人哦，毋是还未跟对耶稣的人，这是一个门徒，所以是已经咧跟对耶稣的人。但是伊来找耶稣，伊讲安那，主啊，请互我会当先转去埋葬我的父亲。哦，这个要求吼，感觉安那，感觉真合情合理，对无？这就是请丧假嘛，这就是安那，咱厝内面可能有人过身嘛，所以我要请丧假转去安那，转去埋葬我的父亲，这就是安那。伫犹太人的文化，就是尽孝道，其实会当但是这其实伫华人的文化当中嘛是安尼。这个要求其实非常的合理，但是安那，但是为什么耶稣伫当中嘛是讲了这句话？耶稣讲：虽在死人埋葬伊的死人吧，你来跟对我。虽在死人埋葬因的死人，你来跟对我。耶稣讲的是啥物意思呢？我相信到伫今仔日嘛无可能有一间教会，也是一个公司会当安那，会互对遮的同工讲安那，莫互因请丧假的，莫互因讲哦，若是厝内面有发生啥物代志，讲你袂当转去，你就是爱来做遮的工课，无可能有人安尼做。但是为什么耶稣安尼回答呢？耶稣的回答其实是足互人感觉真意外的。伊有啥物款的意思呢？伫研究圣经的人伫当中有讨论过，讲其实可能伫迄个时阵，遮犹太人的遮个习惯吼，就是当因遮个人的父亲吼，若是过身了后，就爱安那，即个人就爱转去厝里，爱等一冬了后呢，就是先埋葬了后，等过一冬了后，
佮安那，伊佮来捡骨，就是安那，佮甲即个分毛吼，佮挖出来，佮来捡骨，安尼有即种的习惯，也是可能有另外第二个可能，就是安那，就是可能即个人其实伊的父亲、伊的老爸其实还未过身，但是安那，可能伊即马已经咧破病啊，所以即个人想要转去厝里陪伴伊的老爸，就是等到因过身了后，较会当专心来军队耶稣。但是无论是倒一种可能，咱拢感觉讲哦，这是一个真重要的事，真重要伫厝内面的家庭的责任。但是为什么耶稣佮讲这个话呢？在耶稣看来，其实这个代志拢无有军队耶稣遐尼重要，拢无有军队耶稣遐尼重要。所以耶稣伫遮其实嘛是咧做一个挑战。做啥物款的挑战呢？做一个优先次序的挑战。优先次序就是安那，军队耶稣啥物代志是大先咱爱来思考的。军队耶稣啥物代志是咱大先上重要，咱首先爱来思考的。耶稣伫遮所强调的就是，若是咱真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安那，天国的即个优先次序是超过文化的，即个文化的即个规则，也是家庭的责任。天国的即个优先次序是超过这所有的。耶稣咧做这个代，咧讲这个话，其实伊嘛是咧挑战啥物人呢？就是咱一开始所讲的，耶稣咧挑战遐个认为信仰甲生活是分开的人。耶稣咧挑战讲，天国的福音毋是干那要掌管你的生活，天国的福音，伊的优先次序是安那，是关过你原本的习惯甲你的认知。耶稣基督咧呼召门徒的时阵，就亲像咱一开始所讲的，是门徒爱放下伊原本的生活，伊原本咧做啥物款的工课，伊原本是住伫啥物款的所在，因拢爱放落，因爱来跟对耶稣。为什么爱完全放落？因为天国的使命比其他的物件拢搁较重要。天国的使命比其他所有人咧追求的代志，人平常时重要的这个责任、这个家庭当中的生活，拢搁较重要。当然，这毋是咧讲咱今仔日到底今仔日咱伫家庭当中的责任无重要，这毋是安尼。这是讲到安那？这是讲到，若是咱咧做啥物款的决定的时阵，咱敢是有将天国的使命的优先次序放伫这个咱平常时的生活习惯会搁较进前，搁较大先。这是一个优先次序才会挑战。这段经文其实确实挑战即卖的教会，因为我相信无有任何一间教会会当讲会安尼要求，无有任何一间教会会安尼咧要求因的当讲。但是圣经当中其实就记载了。圣经就是特别要来强调这件代志，就是安那，要显出讲耶稣基督天国的文化，甲圣经的文化是完全无共款的。所以耶稣伫遮讲安那，耶稣伫进前讲，虽在死人埋葬因的死人，这两个死人是无共款哦。这第二个死人就是安那，就是咱肉体已经死去这个死人。但是第一个死人，大部分研究圣经的人、解说圣经的人，拢讲安那，第一个死人是安那，是咧讲到灵性死亡的人。咱的灵性死亡的人，就是安那，就是还未信耶稣、还未得到救恩的人，因是灵性死亡的人。这个还未得到救恩的人，因犹原活伫这个世界的规则。活伫即个世俗的规范当中，所以因爱
大声来处理因的死人，就是爱大声来处理这个世俗的代志。但是军队耶稣的人，咱的大声的代志无共款。军队耶稣的人，咱大声的代志无共款。我用一个比喻来甲各位来分享，这是我伫棒球比赛咧转播的时阵吼，就有镜头吼，就看到这啊，这是棒球比赛哦。棒球比赛的观众席吼，就看到安那，看到有两个囡仔咧安那，咧写作业啦，咧摕着因的功课咧去着棒球场咧写啦吼。这是大巨蛋图书馆嘛？那搁有遮个囡仔会摕着，因搁是坐安那，坐即个乌色的椅仔是安那，是 VIP 座呢。所以遮个人吼是安那，是坐 VIP 座，伫当中咧安那咧写功课。为什么因咧写功课？我甲各位解说。后来呢，搁有人吼就拉近镜头来看啊，看到因咧写的遮个功课安那，你看遮拢是安那，拢写英文对无？这毋是英文的课本呢，这是数学的课本呢。因数学的课本是写英文的呢，所以代表安那？代表因咧读的学校是安那？有人在咧认出讲吼，像即个制服是安那？是台北吼有一间安那，有一间私立小学啦，伊是一个贵族学校啦，所以安那？所以伫这当中吼，遮个人吼，拢是咧读即个英文的课本，英文的数学课本啦，所以就是代表讲因优先次序无共款，因为因的身份，因感觉讲读册比棒球比赛搁较重要。虽然爸爸妈妈想要看棒球比赛，但是袂当甲囡仔囥伫厝内面，所以就安那，就带来大巨蛋做伙来坐，但是安那，但是囡仔爱来写功课啊。爸爸妈妈来看棒球比赛，但是囡仔爱来写功课，所以这就是安那优先次序，因为因心感觉讲安那写功课比比赛搁较重要。虽然这无一定是即个囡仔的决定，但是安那，但是这就是显出讲人咧看啥物款的代志，其实有伊的优先次序。所以咱诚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咱爱来思考一件代志。咱诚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应当安那专心伫天国子民的使命当中。咱应该爱专心伫天国子民的使命当中，因为安尼，咱应当清楚咱的使命是啥物，咱会当知影，咱每一天是为虾物咧无用，咱最后要往倒位去？咱在做虾物款的代志，咱将虾物代志放伫上头前，是咱大心爱来思考的。耶稣基督的即个对门徒的即个要求，其实伫旧约圣经当中有即个原则伫当中。有啥物款的原则呢？咱过去嘛捌讲过，就是旧约圣经当中有讲到律法当中有一种人叫做拿细尼人。拿细尼人因是安那，家己愿意分别真做圣来跟对上帝的人，因是自愿的。因是家己愿意来跟对上帝，因毋是受呼召要来跟对上帝，伊是家己愿意跟对上帝。这款人叫做拿细尼人。伫民数记当中就记载了，伫拿细尼人离俗归耶和华的日子，毋通挖滚遮的尸体。伊的爸母甲伊的兄弟姊妹过身的时阵，因嘛安那袂当因为因互家己无洁净。这是拿细尼人伫因当上帝咧定这个律法的时阵，定出这个规范。为什么要定出这个规范呢？就是要互拿细尼人会当安那专心服侍上帝，互拿细尼人会当专心服侍上帝。所以耶稣基督伫遮所对门徒的要求，其实甲这个原则是同款的，就是专心跟对耶稣。专心服侍上帝，莫互遮个世俗的代志
来影响你，莫互这些世俗的代志来影响你来跟对我。你爱安那专心来跟对我，你爱专心来服侍上帝，爱专心来完成这个天国的使命。所以，耶稣基督毋是爱咱放弃咱的家庭，只是咱爱咱安那专心地教会。耶稣基督毋是爱咱放弃咱的家庭，干那专心地教会事工。那是上帝呼召咱，是爱咱伫咱的家庭当中专心来引带咱的家庭的人信主。安尼，咱就专心伫咱的家庭，这无问题。但是安那，耶稣毋是爱咱放弃咱的家庭，是爱咱会晓怎样放杀咱家己想要做啥。会当看重上帝的国，搁较赢过家己想要做的代志。这就亲像那些年人分别真做成的这个身份同款。咱真做耶稣基督的门徒，咱也是安尼，真做一个分别真做成的身份。咱会当真做一个上帝国优先的福音的使者。这就是圣经当中。耶稣基督伫当中对这个门徒的挑战，你敢要真正专心来跟对我？你敢要真正专心来跟对我？所以耶稣伫这当中所讲的，就是咱一开始所讲的上重要的代志。跟对耶稣上重要的代志，就是两个字：态度。态度，什么款的态度呢？就亲像行洗礼的约翰伫当中所讲的一句话：“主必兴旺，我必衰微。”主要兴旺，但是我要衰微。我要衰微，这个意思，这个牧师进前捌讲过，英文的意思就是安那，主爱安那 increase 就是增加啦。我要衰微，就是安那，我要减少 decrease 就是减少。互主搁较济，互我搁较少。互主的意思爱搁较济，我的意思爱搁较少。这就是伫圣经当中，耶稣基督伫当中所讲，跟对耶稣上重要的态度，就是互主掌权搁较济，我家己掌权搁较少，甚至是愈来愈少。耶稣毋是看咱有啥物款的知识甲地位，乃是在伫咱敢愿意放落咱家己，专心来完成伊所交付咱的天国的使命，互咱会当伫当中当心来跟对上帝，当心来倚靠上帝，当心来经历耶稣基督伫咱活命当中的引带甲带领。最后，我要搁讲一个比喻来讲。咱教会伫年底的时阵要来举行一个运动会有报名的举手，已经有报名的举手。感谢主放落来感谢主咱请咱会当齐做伙搁较侪努力来参加我要讲这个运动会是要讲啥呢？就是安那，咱伫当过去的这个拜祀就是有牧者祈祷这段，伫当中呢，就有一寡牧者就看到咱教会就是后壁有搭迄个运动会，这个海报所以伊就看到，伊就开始咧讨论这个运动会啦，感觉真心实，就感觉讲这运动会感觉真趣味呢。我教会嘛想要来办呢。其中这个救主堂的这个邦廷牧师伊就咧分享讲，因过去因迄个信义会，毋知是总会还是教区嘛咧办即个运动会啦。因就嘛做伙参加伫其中啦。因教会咧参加运动会足认真呢，是偌认真呢？是安那？因就礼拜刷了就甲椅仔拢刷开，就安那，就椅仔刷开了，因就遮有报名的人就开始伫当中就咧练习安那，练习2人3脚呢礼拜刷了，就人伫其中就开始
的人伫这礼拜堂当中就开始咧练习，所以因咧足认真、足拍拼咧为着要即个运动会，所以到了迄个运动会的时阵所有的奖项都互救主堂摕去啦。所以后来就是其他的遮的信义会教会就看到这就讲以后我要甲救主堂做伙比赛啦救主堂迄伤厉害啊啦，因要比赛足认真啦，我要甲因做伙比赛啊。我讲遮的话是要讲啥呢？是要讲为什么因遮尔认真？虽然这敢若是一个趣味竞赛尔，但是为什么遮尔认真？因为因为因感觉因的目标就是要为着要摕冠军。因的目标就是要摕冠军。因的目标真清楚，我专心就是要来摕冠军。我为什么要讲这个代志？因为有时阵咱的目标可能无一定是冠军哦。咱的目标可能无一定是冠军哦。咱来看这张图，当这个第一名的人，伊要到伫这个终点的时阵，伊看到这个比赛奖品伊就开始咧看第一名是这个奖杯呢，但是第二名第二名是一个真水的鞋仔呢，第三名佫是一个真水的礼物。伊就开始咧想讲我也无鞋仔啦，我想要这双鞋仔，无我来拼第二名就好啊，我卖第一名啦。弟兄兄弟姊妹，这其实就是就是耶稣基督在讲的。你敢有专心伫天国的使命？你敢有真正专心伫天国的使命？有时阵，咱可能甲天国的荣耀比起来，咱搁较想要想要这个世界互咱的奖赏。咱感觉耶稣伫天顶为咱所备办的这个荣光，比世界的奖赏搁较无吸引咱。所以咱想要咱想要得到第二名还是第三名的奖品，咱无想要得到第一名，耶稣为咱所备办的。这是咱爱思考的代志。什么叫做放杀咱家己？放杀咱家己就是放落咱想要得到其他的奖品的意念，专心来追求上帝为咱所备办的奖赏。放杀咱想要得到其他奖赏的意念，专心来追求上帝为咱所备办的奖赏。今仔日，我特别想要鼓励咱伫遮的兄弟姊妹，特别可能过去已经无多一段时间，想要参与伫教会服侍的兄弟姊妹，咱爱想好清楚，军队耶稣所要付出的代价。军队耶稣毋是一个冲动的决定，军队耶稣是爱想好清楚，并且爱全然委身的决定。当咱会当全然委身，互耶稣基督伫咱活命当中来掌权，代表讲咱袂感觉讲咱踮伫即个世界就好啊。因为伫咱的活命有一个更较水的愿望，就是上帝为咱所备办的上天的奖赏。我嘛要鼓励遐咱遮所有伫教会当中、教会内外参与伫各项侍奉的兄弟姊妹，愿上帝纪念恁的忠心，因为恁愿意放下家己，就是来完成上帝、完成耶稣所交付咱的使命。愿咱每一个兄弟姊妹，拢会当同齐努力，仰望十字架。当咱的服侍过程当中，可能会拄到软弱的时阵，可能会拄到咱想要退后的时阵，但是咱会当仰望耶稣基督的十字架，咱就看清咱所拄到这个困难，互咱会当专心来军队迄位为着咱的信心创始成终的主。最后，
我着用即个人的故事来做结束。即个人是读圣经的人，拢真熟悉的人，伊是使徒保罗。使徒保罗伫伊活命的见证当中，伫伊活命的经历当中，为什么我要特别甲伊提出来，要来做见证呢？因为安那，因为伊的活命的见证，其实就咧见证耶稣基督伫即段经文当中所要讲的。使徒保罗伊原本是法利赛人，伊受过真悬的遮犹太的教育，但是安那，伊原本伊是一个亲像这款的文士共款，因为是一个真有地位、真有能力的人，但是伊愿意，伊愿意放了伊家己的身份，伊来跟对耶稣，因为伊感觉安那，感觉跟对耶稣比起来，其他的代志拢无遐尼重要。感觉甲跟对耶稣比起来，其他的代志拢无遐尼重要。甲即个文士无共款的，保罗无来找耶稣，是耶稣亲自来找伊。耶稣亲自来找伊，互伊的活命有一个极大的改变，互伊伫伊未来的侍奉当中带出真大的影响力。后来保罗伊伫世界各角落，伊伫真济国家当中来宣教。伊伫宣教的过程当中嘛，拄着真济的困难。拄着真济困扰，就亲像耶稣所讲的，人子无有尽头的所在。保罗其实伊伫世界各角落咧传福音，伊嘛无有尽头的所在。但是伊犹原专心全力来投入伫即个福音的使命当中，伊是一个基督门徒的模范。最后，保罗伫腓立比书当中讲到。伊将万事看作是有欠缺，为着要得到基督，因为干那基督是一生所追求的。保罗要互天国的使命摆伫伊上头前的这个优先次序，互咱会当看到讲，使徒保罗伫伊活命当中的见证，其实就是咧见证耶稣基督。伫这段经文当中，对这个文士、对这个门徒的劝勉，互人知影跟对耶稣所要付出的代价，伊甲跟对耶稣上重要的代志，就是态度，就是态度。最后，咱做伙来上读这段经文，这是使徒保罗伫伊活命当中的见证。咱做伙来上读，请。我却无用性命为念，也无看做宝贵，只要行完我的路程，成就我对主耶稣所领受的职事，证明上帝恩惠的福音。阿门。这是使徒保罗伊的见证，伊对伊家己完成伊的使命，伊所做的见证。只要完成我的路程。成就我对主耶稣所领受的这个职事，证明上帝恩惠福音。愿上帝引带咱，愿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一生行伫跟对耶稣的道路顶面，用一个放下家己、甲专心的态度来面对生活当中的每一个挑战。同齐做伙来经历上帝带领咱，甲咱的教会突破甲成长，同心来见证上帝荣耀的圣名。咱同心来祈祷。拯救世间人的主上帝，阮感谢你，阮学了你，因为你的呼召，互阮会当决定心志来跟对你。主啊，这是阮已经思考过后的决定。愿你的亲自引带阮，互阮会当，在伫跟对你的脚步当中，阮着专心来朝找你，专心
来追求上帝你为阮所备办即个天国的使命、天国的道路。主啊，这毋是阮家己想要做的，但是上帝，你呼召阮，你引带阮，互阮投入伫其中，求你，就互阮有即个会当专心，并且会当持续的心志，坚定无摇动，当心来跟对上帝你的脚领，当心来见证上帝你的性命，当心来行出上帝你伫即个世间美好的新领，当心来引带更较侪人加入伫其中，同齐来领受即个宝贵的救恩。主啊，愿你的荣光显明伫阮教会当中，伫每一位兄弟姊妹当中，互阮会当倚靠你、跟对你，一生无偏离。愿感谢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下面的时间，咱要当心来有备咱的奉献。奉献是咱对上帝恩典的一个回应，就亲像伫耶稣基督咧劝勉这两个文士也是门徒伫当中所讲的，其实就是专心伫主的面前，莫互其他的代志来影响咱。咱将咱的奉献，嘛是专心交托伫上帝的手中，互上帝亲自来引带、来路用，互这奉献会当来成就真济上帝所要成就的事工，互教会伫其中使用这个金钱，会当继续来见证耶稣基督的福音。咱同齐起立，咱同心用诗歌来敬拜、来学乐、来奉献。我甲开力，我要向你切切恳求，来做我一生的拯救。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关怀甲盾牌。我的心脚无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你是我主，我的愿望，是我的一生照伴甲归来。我要向你切切恳求，来做我一生的拯救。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关怀甲盾牌。我的心脚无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王，你是我关怀甲盾牌。我的心脚无要互你欢喜，我诚心向你跪落敬拜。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祝福。愿天父上帝照着伊丰盛的慈爱看顾你，伫伊呼召你所行的道路顶面指引你的脚步，互你的信心坚定无摇动。愿主耶稣基督借着伊为你所流的宝血，洁净更新你的活命，互你的信心更较坚定，
伫生活当中继续为主做美好的见证。愿世人智慧甲启示的圣灵引带你明白上帝话语的真实，互你的脚步稳当，伫军队耶稣的道路顶面永远无偏离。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灵的感动甲引带，甲众兄弟姊妹三甲同在，特别要甲恁厝邻的人三甲同在，对担直到永永远远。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请坐，请坐。咱今仔日第一堂主日崇拜就到这结束。愿上帝祝福大家平安。